纪大考验，对，真的真的。但是在这边呢，我想说，我们是不是导演好来选一个来跟你培养默契的人？那我跟齐慧好了。哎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经常来我们的节目嘛，所以跟他比较熟，跟他默契应该比较好。天数比较多。那我们在这边还在挑选一组，那就子祥哥好了。对，好，子祥哥想跟谁？哦，跟你讲讲，这拢替你安排哦。对，哎呦，你那啥款默默地出地出国嘿？你们不要那边秘密事，要摇了，我在我在。好，那我觉得说呢，那新同学嘛，我们也要给他一个爱的鼓励嘛，对。我选摇摇好了，对，摇摇。他时常都是结婚的人，一定会亏的哦。我得安怎？太有趣哦。是是是，哎呀，摇摇，不要多钱一年了。对对，不要多钱了，不能在一起做了。有啦，我们就会亏的。好了，就会亏的。第一组请就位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哎，齐慧，好，加油！嘴上咬着牙签棒，要来传橡皮筋，传到盘子上面喽。计时开始，加油，加油，导演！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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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默契不错哦。这样到底会不会橡皮筋？传一传就传出感情呢？哎呦，第二个来了，第二个来了，齐慧可不可以接到呢？哇，非常顺利。感觉好认真了，齐慧，他们很厉害，一脸认真呢，看起来真的蛮厉害，而且有高低，所以比较好接，要高低，要高低，哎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导演，游戏玩游戏哦，有 paper 啊，心里不要有杂念。八七，你看哪里，导演，你看哪里？加油哦，最后一条。哦。彤彤帮我们算一下他们这次有几条，好漂亮，有奥运哦，奥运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有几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五条。紧接着我们第二组登场，来，哎，三十秒计时开始，开始，好，来来来，哎呦，小心，小心，好。哇塞！哎呦，不错啊，看起来对你们尽量速度快一点哦。哎，不错的哦，有杂念。哎呦，哎，很有默契，跟刚刚导演的技术不太一样哦。对，瑶瑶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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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亲到了喂，快亲到了喂，会不会就这样擦出火花？七六，好了，好了，对对。什么声音？那两个开始玩出了，玩出默契。哎呦，你们还玩出感情了？哎呦，好吗？哎呦，哎呦，子祥哥一副很不甘愿的样子。那我们现在说一下他们这次得到了几条？导演数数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哎呦，六条。你们赢了一条哎，你他们一样啊，就是因为其实时间差不多，速度也差不多，对。但是其实他们那组也掉了一条，错在我，错在我。他们这边在最后一个里面，然后有坚持住，对对，因为错在我，我一直在躲，因为你干嘛躲？为什么要躲啊？为什么要躲？因为我怕真心我老婆这么会看。我们这样子知道了两组的默契，导演跟齐慧的默契也很好，子祥哥呢跟我们演的默契也很好，就是因为默契很好，他们不能放在同一组。既然如此，那咱们就这么来分队，导演配上两位妹妹彤彤及耀耀，而齐慧搭上两位帅哥爱成及导演，究竟哪队最有默契，猜得快很准，继续往下看吧。下下下第一回合，下注是瑶瑶，对，两个人来比，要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还有下下计时三分钟，开始。哎，老公，姚元浩，姚元浩，龙安，周安暖，英俊帅，嘿，潇洒，嘿嘿嘿，帅帅。我第一，第一个你哦，你爱，哎，你爱饮饮料的时阵哦，喝饮料的时候，管子来来安暖。哦，你刚刚那个吸那个，嘿嘿嘿，吸管，不吸啦，吸管。台湾特有，小台的机车，地区型机车，
台湾有一个特别的讲法，小小小小蜜，小棉啊，嘿，好冷哎你，这小棉小棉，什么西啦？好冷的西啊，小什么绵羊绵羊，绵羊那个第三 ID， 只要车踩浪有什么，车踩还行坑什么，车存车。做垃圾的时阵，你爱用什么物件来扫地？洗台子。你第一个讲的扫地。嘿啊，你爱用什么？扫地啊，扫。用什么扫？笨狗、笨斗、笨斗。不是哎，另外一位，伊的朋友。扫把扫啊。对了。第一个你是你过年的时阵，你爱放什么？另外扫把炮。不扫把炮。国语，炮竹，嘿嘿嘿嘿，再练练。第二个字，炮竹，扫把，竹，竹扫把，嘿，掉。哦，哦，哦，Oh my god！ 然后皮肤顶管有啥物？皮肤顶管有一根一根毛诶，皮肤顶管，皮肤上面有一个的毛诶，毛是啥？头接哩。啊，成语。第二哩是咱去宜兰，宜兰有啥物物件？雪山啥物道？隧道。毛隧，直接隧。隧来。轻的时阵，很轻的时候，国庆啦，国庆的时阵，国庆是啥物啊？国庆，大家十号的时阵，有几个人在头前，在坐中机的那是啥物啦？手机，乞讨了，不是乞讨人啊，尖干啥物物件？尖咩？好朋友，尖李时珍，李时珍，谢谢，谢谢，然后再去。还有一个屁的，一个钢箍，还是一个钢箍。有留意。三星窟窿哎，走看，不，三星窟，听杂，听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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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什么可以破茶？还有什么？还有一个屁的，屁股，一个钢箍，还是一个钢箍。一种功夫，不是，你不能直翻。劈柴用什么劈？对，用斧头劈。斧头劈啊，不是吗？用什么劈？你看着我的眼睛，是用什么劈？斧头劈柴啊。用什么劈？斧头。不要这么谦虚，恭喜你答对。红龙队在这一回合得到的是六分。也不错，76分，还不错哦。他完全是靠他机智的反应而得来的。机智的反应，也靠你们精湛的表现，好不好？精湛的表现，我第一次这么欢乐。好，动手交换。Oh my god！ 默契大考验第一回合台语挑战，叫成动手交换。爱成队派出来的是我们的齐慧，齐慧厉害，从小就以台语跟他的阿嬷相处到长大的。你怎么知道我从小到大就是用台语跟我阿嬷相处？相处啊，对。好，台语挑战叫计时3分钟开始。好，第一题，咱台湾相关的是什么？什么山？什么山？是山山哦。山，哎呀，只剩下虾米陪我谈了一天，只剩下黑眼圈。喂，那罗志祥。只剩下钢琴。对，答对好。耶，咱台湾有这么多水果，这么吃的对。乌什米？乌巴啦。乌巴要怎么吃？水果啊，你们吃什么呀？水果啦，水果啦。来宾会放一个，珍珠奶茶。对，四个字，好难哦。第四个字，对，那
看到一个真好食的物件，那个啥物？外文的。看到一个最好食的物件，流口水。哎，对对对，流，第四个字是流。流。哦。一个成语。细水长流。对，一只，我只有懂不？哦。国宝级诶，熊猫，对，一爱食虾米？第二个竹子，竹流，虾米竹流，虾米、啊，我知道什么恒河竹流，哪有这个成语？什么啊？水说水火竹流，水。得到的是5分，马上进入精彩的下一回合。瑶瑶，比有没有把握肢体语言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就搞呢，啊，就老了，就老了。我们只办几回了。刚才坐在那里猜，可能不太会猜，但是说不定肢体语言他就很强。对啊，不行啊，拭目以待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人力士比一比，计时6分钟开始，加油！修指甲，美甲师吗？哎呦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地方我们下班喜欢去，可以喝点啤酒。很热的地方，三温暖吗？哦，吹气球。第三个应该蛮简单的，请作答。美甲师在烤箱里面吹气球。哦。恭喜你答错，第四错的人士是对的。你好娘哦，你再娘一点，美甲师再娘一点，美甲师，给你，默契的，100，热烤店，哎呦，还厉害，快比，美炒师，美甲师在热烤店吹气球，恭喜答对。招财猫，招财猫，音乐还没完，几比？招财猫。眼科，什么？踢笑，去哪啊？高小猫的眼科数钞票。恭喜答错，人事是对，地是错的。赢了，他们很难的。招财猫，少爷靠你了。他靠你。眼镜行。什么？Bartender，酒吧折棉被，相扑，相扑在吧台折棉被。恭喜答错，第一个是对的。金刚，金刚狼，金刚猪，星星在吧台折棉被，星星在吧台。I love you， 道元，星星在吧台。这什么？对，星星在包台折棉被。恭喜答对，对。我请你加油。下一个。不上场了，上什么？再来一招啊！不会是黑警长吧？好，不用比了。瑶瑶在飞机场吃麻辣锅，答错，第一个是对的。欢迎光临，电梯小姐，哎呦，你看，王小彤没有胸部，飞机场。王小彤，对，不是王小彤。
起了，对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咬牙加油！针灸，舒服。是。打点滴。下一个。打点滴。打耳洞。打耳洞。打耳洞。第一个萤火虫。哎呦，急诊室。哎呦，打耳洞。打耳洞。恭喜你答错，是是对的。打耳洞，加油。孔雀。天地之毒，不要影响他了。打耳洞，孔雀在捐血吗？捐血车，打打耳洞。恭喜答对。好，加油！加油！这什么啊？艺伎吗？艺伎，艺伎吗？艺伎在办公室，艺伎在办公室。一季在弹钢琴，一季，猪猪，什么？来来来，快猜！一季在办公室烤乳猪。恭喜你答错，是的，对的，第一次错的。一季，一季，一季，厉害哟！一季在电脑教室，电脑教室吗？电脑教室，一季在电脑教室。裁判长阿庞大放松的三十秒里，手脚。一击在电脑教室烤乳猪。恭喜答对。哇！时间到，老师再给他音乐。好，铅笔。海狗。好，下一个。恭喜你。给滚。海狗。他进鼻一直笑。大卖场吗？吃槟榔，吃槟榔，海狗在大卖场，很风尘的嗑瓜子。恭喜答对，是呀，哇，其实你知道一件事情，我很少看到表达肢体对语言都不晓得。能力是比一比，在这一回合，同乐队得到的是七分，厉害啊，也不错，马上攻守交换。能力是比一比一，现在换到我们的爱城队，爱城队计时六分钟开始，来，起鸡三太子，来啊，肚子痛。药房，三太子在药房，药局，三太子在药局跳火圈，恭喜答对。中医师，电传室，有个地方什么乐器都有，它是哪里？乐器行。哦，中医师在乐器行踩高跷。中医师在乐器行踩高跷。恭喜答对。是哟。第三个，向日葵。向日葵。真的假的？这么厉害？在旋转木马。哎呦！向日葵在旋转木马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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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么厉害？削甘蔗。向日葵在旋转木马削甘蔗。恭喜答对。哎呦！农夫，农夫，哎呀，在跆拳道馆，马戏团，农夫在武术馆健身。恭喜答错，只有人是对的，第一个字是错的。农夫。这个地方家里就有了瑜伽，家里瑜伽，瑜伽打坐，农夫在举哑铃，农夫，哎，你刚刚那个是自由落体吗？
这地方家里就有了。农夫在，他没有跳这个字。农夫在弹簧床，徐雅玲。徐雅什么雅玲？徐雅玲。什么雅玲？徐雅玲。徐雅玲，恭喜答对。徐雅玲。啊，这叫什么？不懂，不懂。哎呦，不懂，好可怕，好可怕哦。牛排馆，牛排馆，不倒翁，可怕，在裁缝店丢铅球，不倒翁在裁缝店丢铅球，打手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不倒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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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关键，关键，忍者，手术室，不倒翁在开刀房丢铅球，恭喜他对。王力行 ，Marty， 王力成，吴克群，吴克群在产房里，生产在产房不一样，产房里，波浪舞，吴克群在产房里面，玩波浪舞，恭喜他对。牛仔，小时候游乐园都有，碰车，还有厉害哦！牛仔哦，在玩在碰碰车场拉小提琴，牛仔在碰碰车场拉小提琴，八一，答对，哎呦，潘洛迪，潘洛迪，放前灯。放天灯啊！换隐形眼镜，健身教练在妈祖庙。妈祖庙。我刚才给提示太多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地的地方，我是给你一个提示。你刚刚说什么庙？妈祖庙。刚才子祥哥比得很好，但是他比的不是动作，而是地方，这样子而已。哦，对啊，放天灯嘛，妈祖庙嘛，对。妈祖庙非常好。妈祖庙放天灯，善导寺。这个好笑，这个好笑，善导寺。想很久，而且还跟我善导是怎样？如果猜得不好，可以打同队吗？不知道，这个是什么？健身教练，健身教练在鹿港，鹿港换隐形眼镜，一定要换吗？拔隐形眼镜，很坚持他。对啊，恭喜你，答错。代码。对对，平溪啊，天灯哦，我们每年的过年的时候，平溪在哪里？平溪在台北的近郊。好了，这一回合人地是爱城队得到的也是七分，两回合加起来的总成绩，彤彤队得到的是13分。非常可惜，以一分之差12分，所以今天获胜队伍就是我们的彤彤队，掌声鼓励，两队只要前面来。好了，今天的默契大考验呢，其实大家都算是平分秋色了，对，大家也比得都很好，没错，就差了这么一点点，谢谢其他的来宾，谢谢。